刚才啊，右边上牙齿又咬了那个下边的嘴唇了，我看到海滩上啊，海滩上还是有人在拉那个气球啊，从海上不岸上拉，岸上拉。这个本来是很平常的一个动作，从海上把它拉上来，不同的人，心情完全不一样，不同的人完全心情完全不一样，那个把这个画面解读也完全不一样，在中国那边，他们打悲情剧啊，说这是民用的，美国霸道啊就在那边。说美国霸道把民用的那个气球给打了，不过有的人，也明白这些的啊，就是大陆那边啊，下面的跟帖也是说风凉话啊，也是说风凉话啊，啊，这是中国的疫情啊，他就是官和民是完全不同的立场啊，官在打悲情牌，下面的真正明白道理的民众啊，在那边嘲笑啊，其他国家啊，美国这里啊，觉得这是很平常的一件事啊。你既然你进了我的领空，我就应该有所回应啊。如果不回应的话，那个中国那边吹牛吹得更厉害啊，如果不把这个气球打下来的，他就吹得更厉害，或者在海上就跑掉了啊！跑掉以后，人家就说要，他会在国内大吹特吹，要展示我们的国威。你看，我们大摇大摆进入他们领空，既然他毫无办法，无还手之力，就是这样啊！就一张嘴皮子啊，一张嘴皮子就是，就是用来攻击人的啊！一张嘴皮子啊，就嘴皮子，攻击人的。但是不同的时期攻击自己，攻击来攻击去，最后攻击到自己啊，所以就把自己的嘴唇给咬了啊，自己的嘴唇给咬了。所以啊，现在政府政府有时候讲话太不客观的时候，反而引起自己的民众的嘲笑啊。现在的状况就这样啊，中国自己的很多民众在嘲笑啊，自己在嘲笑政府，嘲笑政府哦，明摆着的事情在他们非要在那边狡辩，非要狡辩，搅得搞得，搅得，把民众啊，把民众啊，把民众啊内心深处的不满也挑起来了啊，也挑起来了，好像这个事情还没结束啊，还没结束啊，好像那个人家有心里很多的不满啊，有心里有很多的不满，尤其中国那边，很多人呢，在下面留言的时候也表达出来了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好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